精彩分享，有请掌阅科技。各位来宾，各位朋友，大家好，我是陈向科，来自于掌阅科技。今天我给大家带来的分享是阅读越界，享受阅读，破界来袭。每次来到上海呢，都能感受到上海这个时尚大都市的时尚气息。其实呢，掌阅也是一家时尚的公司，也是在从事着一件永不过时的事情，就是数字阅读。掌阅呢成立于2008年，一直在这个阅读的领域呢精耕细作，可以说是一直在引领着数字阅读的时尚。我们在2012年的时候呢，就已经推出了3D 仿真翻页，这是在业内的首创，已经把这个纸质书的体验搬到了手机的设备上。随后我们推出的精排版精品书，真正实现了就是图文混排，支持音乐，支持视频，把这个时尚杂志呢搬到了手机的屏幕上，随后包括护眼模式等等一系列的创新，这都是在阅读的这个领域内呢，是我们掌阅第一个推出来的，所以说掌阅呢在阅读领域，我觉得是一直在引领着整个行业的时尚，引领着品质阅读，我们掌阅呢自成立以来呢，一直尊重版权，支持正版，先后与国内有600多家的出版机构呢都有合作关系，签约的作者超过了50000名，签约作品有10万多部，所以说呢，掌阅呢现在呢，已经积累了大概有7亿的注册用户。所以说呢，在阅读领域，我觉得掌阅已经成为时尚的代名词，已经成为阅读的代名词。这句话呢，其实我是稍微做了一些修改。掌阅的使命是让阅读无处不在。我在这里呢加了价值2个字。为什么这么说呢？从用户服务上来说的话，我们每天都在为2600万的阅读用户提供阅读服务，所以说呢，给阅读用户呢终端用户带来了知识价值、阅读价值。在企业服务方面，我们基于掌阅精选，为企业定制专属图书馆，为企业员工的成长提供服务。所以说在这个层面上来讲，我们为企业机构带来了文化价值。然后呢，从商业化层面来说，我们基于庞大的用户流量与这个创新的内容营销多种玩法，为这个品牌客户带来了商业价值。所以说呢，掌阅有意愿也有能力让阅读的价值无处不在。我记得习主席呢在一次采访中说过一句话，他说这个我的爱好呢基本上得不到什么时间的保证，但是呢有一件事情呢是可以保证的，那就是阅读。掌阅呢回顾过去的10多年时间，一直在加速着移动阅读影响力的不断增长。据不完全统计，在全国的手机用户中，每8个人当中就有1个人在使用掌阅阅读。从这个数据上来看，也能看到掌阅阅读的这个覆盖率。现在呢，掌阅累计有2600万的日活跃用户，这些用户呢，本科及以上的学历占比达到了79%，大部分都分布在1、2线的城市，家庭年收入1.5万元以上呢，占比达到了56.7%，然后呢，会员消费每年的会员消费在121元以上，每天大概花70分钟的时间在阅读上。基于以上的这些5个特点，这也是掌阅去尝试进行广告商业化的用户基础。阅读形式随着互联网的发展呢，也在不断发生着变化，包括从起始的文字漫画，到现在的有声绘本等等。但是呢，就这些传统的阅读形式，也是就是大家潜意识里所知道的一些阅读形式。掌阅呢，我们一直在尝试着多种的玩法，也是在尝试给品牌带来多种的体验。
包括就举个例子来说啊，我们的大咖书单，我们邀请大咖一起，邀请作者一起参与分享书单，然后推出好书，与可以与品牌全程参与进来，让品牌参与全程参与进来，一起来互动，与作者互动，与内容互动，与用户互动。另外还有线下读书会，我们都可以邀请一些著名的作者参与进来，输出品牌价值。所以多种这些基于多种沉浸式的阅读体验，掌阅可以为品牌带来巨大的商业价值。掌阅截止到现在呢，累计有七亿的注册用户，然后呢也积累了非常庞大的用户属性标签。我们在为用户提供，我们基于用户的阅读习惯还有兴趣爱好、时间场景，可以为用户提供精准的这个内容推荐。在商业化方面呢，我们也可以基于掌阅的大数据，基于属性标签、兴趣爱好，为用户推荐精准的产品，真正能达到品效合一。在掌阅，阅读从来不是枯燥的、乏味的，我们给用户推荐各种有意思的玩法、有意思的活动，为品牌提供多种可以嵌入式的创新，就包括就是社会上的一些热门事件、热点内容，都可以与阅读结合起来。我们会推出一系列的活动，包括就最近比较火的什么那个叫乘风破浪的姐姐，那我们在我们掌阅内呢有乘风破浪阅读季，可以去赢取门票，另外还有七天七日共读计划，可以让用户呢可以邀请朋友、邀请自己的家人一起参与进来去阅读打卡，组队去完成任务，激发青少年的阅读兴趣。以上这些系列的活动呢，我们都可以去邀请广告、邀请品牌、客户呢、合作伙伴一起参与进来，与我们一起来探索这些创新的玩法。众所周知啊，最近这几年一些比较火的这个影视作品呢，也是越来越多。这些影视作品背后的原著呢，也是越来越多的进入到这个大众的视野之内。就包括那个《隐秘的角落》最近也比较火嘛，然后他的原著《坏小孩》也成了就是各个阅读平台里边的热门那个小说，但是呢，就是说你要是跟影视剧作品合作，它的周期可能比较长，另外就是门槛高，可能还会受到一些票房啊、热度啊这些的影响，就不确定因素可能会比较多一些。但是就是说你如果要是与掌阅合作，然后与内容合作，我们可以邀请作者，基于掌阅庞大的用户流量，还可以邀请作者参与进来，邀请电影里边的主角都一起参与进来，这个也是一个比较热点的一个流量，也是一个比较创新的合作方式。所以说呢，基于掌阅优质的版权内容呢，可以为品牌带来巨大的商业价值。回顾过去一年多的时间内呢，我们尝试了一年多的商业化嘛，也有40多个合作伙伴，这些合作伙伴之内呢，也有一些形成了一些常规性的投放，比如说京东啊、天猫啊，还有通用啊，还有什么苹果，这些公司呢，基本上是每个月都在掌阅的平台上进行投放。所以希望未来有越来越多的合作伙伴呢能加入到我们这个合作之内。随着这个内容营销的不断升级呢，掌阅也在探索各种创新的用户体验，更多的创新的玩法。我们掌阅呢始终会抱着让阅读的价值无处不在的使命，去探索更多好玩、更多有趣的这种营销模式。我相信就是未来肯定会有越来越多的合作伙伴加入进来，与我们一起去探索，一起去创新。最后呢，我希望大家能与掌阅一起阅读越界。感谢大家。